苗哥哥要上一个飞机的，可以上个飞机或者办卡哦，三张办卡或者是一个飞机都行的哦。小时候可以上一个，上过飞机或者是三张办卡的哥哥都可以动一点芝芝的头像，私聊扣个一，然后就给你整上了，就给你整上了。小时候可以上一个，有没有哥哥要飞一飞的？哥哥要飞可以飞一个，想飞可以飞一个，上个飞机吧。
想飞一飞的，可以上个飞机或者班卡哦。晚上好啊，小时候可以上一个一架飞机就可以了，可以上个飞机或者班卡哦。有没有宝贝要飞一飞的？小时候可以上一个。欢迎各位宝贝来到芝芝的直播间，喜欢直播可以点一波关注哦，可以上个飞机或者办卡哦，办个卡也可以哦，上过飞机或者办卡之后可以点芝芝头像扣个一给你安排哦，想上可以上一个，亲亲我的吧，晚上好啊。有没有宝贝要飞一飞的？
小生可以上一个。没有飞一飞的，小生可以上一个，上个飞机吧。
是不是可以上一个，上个飞机吧？直播的大家，主播，女孩子的年龄是不想告诉你的，我很大了，30多岁了。38，离异带俩娃。没问题，你那其他地方能让你知道吗？你又没有跟我上飞机，对不对啊？如果你上了一架飞机，你自己就明白了。你叫狼悟了，直接对吧？自行领悟，都不用问我了，都不用问啊，主播你多大了？你飞你就直接自行领悟就好了，还要问，真是个笨蛋呢。建议你直接飞一个，直接上一架飞机就好了，可以上个飞机或者班卡哦。挺巧的吧？欢迎各位宝贝来到无知的直播间，看一下芝芝宝，看看芝芝宝，可以送个飞机或者班卡哦，我们班卡也可以哦，送一个班卡也可以哦，不，送三张班卡也可以哦。
些零度抽烟啊。
羊毛哥哥要上一个飞机的，想上可以上一个，你家飞机就可以了，可以上个飞机或者班卡哦。想上可以上一个，亲亲我的宝。晚上好啊，欢迎各位宝宝来到真人的直播间，可以送个飞机或者班卡哦。送个飞机吧。宝贝，不，你不要在直播间打数字啊，就一二三四五七八这几个都不要打，帮你解禁，我们刷新一下。小生可以升一个，你架飞机就可以了，可以升个飞机或者班卡哦。听清我的吧，不敢升的可能，小生可以升一个。
我刚刚要飞一个的，刚上飞机的可不可以再补四架飞机呢？欢迎各位宝贝到这个直播间，没有点关注的宝贝可以点点关注，谢谢我的宝。亲亲我的宝，可以送个飞机或者班卡哦。参加班卡也可以的哦。太萌哥哥想飞可以就没有人跟我互动，我就会播得很困很困很困，我想睡觉了。欢迎各位宝，对啊，都没有人讲话，没有人讲话，我就不说话了，我就不露脸了，我就消失掉，我就消失。
生气了，我生气了。放放大缩小画面吗？我不太懂，我可以，但是不知道你行不行。有没有哥哥要飞一飞的？想说可以送你的，挺巧的吧？想说可以送你吧，送个飞机吧。办个卡也可以哦，哥哥们，上过办卡也可以点支着头像。这个不太懂哎，应该有浮窗的吧？应该是有浮窗的吧？你可以加入那个浮窗。这个不太懂，我除了直播的话，我自己很少看直播的，我一般看那种，直播的录像啊什么的那种比较多，很少看直播，因为我在直播的时候别人也在直播，我下播了别人也下播了，而且我一般看游戏直播比较多，就很少就。看跟我相同的主播，所以我也不太懂。欢迎哥儿宝，踢熊去踢熊，对呀、啊，王者荣耀。下周会播一个星期的王者荣耀，可能会带带，就是有我粉丝牌的家人们，可以跟我一起玩。有没有哥哥要你可以你哪天有兴趣了，可以就是玩一玩，还挺有趣的。准确的说，还挺气人的这个游戏。欢迎各位宝，欢迎大家来到芝的直播间。不要点关注的宝贝们，可以点点关注。一定小熊可以上一个，可以上个飞机或者班卡哦。
对，因为我之前住的是那种复式的公寓，所以后面会有楼梯。然后我现在住的是，现在住的是那种普通的房子，就是两室一厅的那种。还没有哥哥要飞一个，我们快下播了，小时候可以收一个，马上就要下播了。马上要给大家放录播了，小声可以上一个。我要准备溜溜了。啊，这样看好大，这样看好大，是不是？下播就睡觉了，我下播不睡觉，下播玩游戏去了。下播玩游戏去了，吃饭、玩游戏、洗澡。黑色不加线，我觉得已经很线了。腰就这么短一点，剩下的你想想一个身子，一半都是胸啊。已经很大了，再大就无法呼吸了，再大就无法呼吸了，就只剩下胸了，不可能连肚子都没有吧？只剩胸，多奇怪呢！你想想，一个人一面走过来，一对来，就没有肚子，没有腰，没有胸，没有腰，宝宝只有胸没有腰，多奇怪。这个地方，这样看，要看侧面。你就巨大巨大巨大，你就超级超级的顶。好了，我们现在给大家放录播了，下播了，今天直播就到这里了，大家晚安，晚安。欢迎各位宝宝，接下来给大家放录播了，大家可以听着录播睡觉。